这是什么车？拖车。拖车。那这个呢？脚踏车。脚踏车哈。这个呢？这个呢是什么呢？越野车。越野车。这个呢？旅行车。旅行车。这个呢？我手机在哪里？好，我手机等一下再找。好，我手机，对，我手机。好，再来这个呢？推土机。推土机哈。这个呢？是堵车。这个呢？这是什么车？我们有看到啊。警车。对，警车。这个呢？直升机。直升机。这个呢？电动机。战斗机。这个呢？游艇。游艇。这个呢？帆船。帆船。这个呢？飞机。飞机。这个呢？那是什么呢？这是滑翔机。滑翔机。这个呢？什么？这是什么车？这是什么车？货柜车。货柜车。这个呢？卡车。好，那这个呢？摇罐车。奔车。这个呢？起重机。起重机。这个呢？赛车。赛车。这个呢？修理车。啊，修理车。这个呢？机龟车。啊，机龟车。这个？那子什么车？子弹列车。子弹列车。这个呢？电气火车。电气火车。这个呢？再什么呢？商务飞机。大务飞机。这个？热气球。对。那这个呢？热车车。对，垃圾车。这个呢？搅拌车。搅拌车。这个？啊，搅拌车等一下找这个。是什么车嘞？摩托车。啊，摩托车。这个？吉普车。啊，吉普车。这个嘞？古董车。古董车。这个？差不多款。这个嘞？三轮车哦。这个嘞？